家里破产，后妈要我嫁给70岁的老首富换钱，我爸同意了。我无语，立马和是首富家的独苗的男友领了证。老公，我娘家要破产，千万别帮。知道，老婆你只管打绿茶，我冷眼旁观，给你捏手揉腿。晚上11点半，刚干完论文的我还没合眼，就接到了父亲的岳阳电话。女儿，家里公司出危机，怕是撑不过去了，你一定要回来帮爸爸。电话那端，男人悲痛欲绝，好像我不答应，公司下一秒就会破产。我淡淡应了一声好，男人立马多云转晴，破天荒说期待我早日回家。呵，好假！留学3年，他没给我1分钱，也没打过一个电话问句平安。没用的时候，我被他驱逐在外，没爹疼没娘爱；有用的时候就早点回家。一定是绿茶后妈又吹了什么下三滥的枕旁风。窗外漫天雪花飞舞，想起往事，我心里苦涩，睡不着，干脆起身倒了杯红酒。怎么不接电话？一道磁性的嗓音在我耳边响起。齐耀双手从背后环抱住我，下巴懒懒的在我肩窝蹭了蹭，酥酥痒痒的。论文写完了，我这才回过神，看到手机里10几个未接来电，是沈爱爱，我同父异母的妹妹打来的。见我不接电话，她转向微信对我语音轰炸：沈淼淼，你猜爸爸喊你回来做什么？把你嫁给70多岁的老头，哈哈哈哈，意外吧？随后他发来一张照片，看见没？就他，头发快秃成地中海了，年纪比爸爸还大，一辈子没结过婚，以后就是你老公了。祝你幸福呀，我的好姐姐。隔着太平洋，我都能听见他幸灾乐祸的笑。我就说奇了怪了，3年没回家，怎么变成了肥肠爹遥远的浮木？原来他是要把我卖了。我虽早免疫了，这家人做什么我都不惊讶，但要我嫁给70多岁的老头，还是有被气到。闭着眼的齐耀也被这聒噪的语音吵醒了，他揉揉眼，拿走我手机一看，下一秒他的声音凝成了冰：这人是我爸。噗，一口红酒差点把我呛死。至于吗？沈淼淼。他边拍边揶揄我：不就是首富是我爸吗？瞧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惊讶样。我转身对着照片仔细打量男友，这就是他那个不想认的爸。别说，还真像。我捏了捏他帅得爆炸的脸，打趣道：能不下？一下就有了你这么帅的好蛋儿。沈淼淼。他揉了揉我头发，佯装生气，一把把我揽入怀中，然后俯身在我唇边重重咬了一口：再乱说，我现在就把你扛去领证，就不该等你写完论文，正事都差点耽误了。说着，他从裤子口袋掏出一枚粉钻鸽子蛋，霸气套到了我手指上：嫁给我，沈淼淼，你是我的，谁也抢不走。今天是我和齐耀恋爱3周年的纪念日，每年的这一天，他都会送我枚戒指。第一枚是5克拉的钻石戒指，我笑他纨绔子弟乱花家里钱。第二枚是30分的碎钻戒指，他颇为得意，是他第一次打工赚的。今天这枚粉钻10克拉，我们一起看杂志的时候见过，价值不菲。难不成他这1年半工半读，疯狂赚钱，就为给我买粉钻？我眼睛湿了，有点戳怎么办？他摩挲着我戴戒指的手指，放在嘴边轻轻吻着。我在纽约赚的第1桶金都拿来拍这颗粉钻了。我没老头有钱，但我有潜力，未来一定可以超过他。你要是想要老头的钱也行，我勉为其难回国继承家业，反正都听你的，答应我好不好？温热的气息扑在颈间，暧昧的低音炮绕在耳边，我呼吸一滞，意乱情迷起来。齐耀，一个含着金汤匙出生，生活奢侈的富二代公子哥，为了我一句证明自己，从华尔街的临时工开始，1年时间赤手空拳，为我打拼出一片天。为了不干扰我写论文，他克制着兴奋，硬是把3周年纪念日过到了午夜凌晨。这么暖心上进的好男人，就算不是首富家的儿子，也是打着灯笼都难找的。我有什么不愿意？我可愿意了。何况他长得那么帅，身高187厘米，还爱锻炼，全身上下都是我的菜。怎么能让满脑坏水的后妈坏了我的好姻缘？又或者让他自私的老爸膈应结合他？我双手攀上他紧实的背脊，踮起脚尖，顺着脖颈，在他耳边轻唤了声好。他值得托付，我知道。潮热的吻铺天盖地落下。回国那天，南城大雪初霁，暖阳高照。齐耀开车送我到沈家公司楼下。
他耳鬓厮磨，缠着不放我走，不想分居，想公开。我在他额头轻轻啄了啄，待我手撕绿茶夺回财产。乖，就几天。他为我鼓掌叫好。你复仇的样子好飒。坐等战苗凯旋。我带着2.8米的气场走进这座摩天大楼。3年前，我自知羽翼未丰，任凭他们母女为非作歹。3年没见，他们贪婪不减，算盘还打到了太平洋外。真当我是原来那个忍气吞声、任人拿捏的小狮子？笑死！我早就是钮祜禄鸟了。公司前台不认识我，拦着不让进，说是太太的命令。我没为难他，就倚在那儿打电话给肥肠爹，让他亲自下来接我。肥肠爹下来后，我让他带我在公司各个部门转了一圈。经过人事部的时候，我直接开口让 HR 炒掉了没眼色的小前台。肥肠爹面露难色，但也点头首肯了。快到总裁办公室的时候，还没进门，老绿茶林云如刺耳的假笑就飘了出来。淼淼刚回来就炒前台，那前台还是我大姨妈的表舅家的干孙女呢，这下马威利索的直接打妈妈脸啊！最烦他阴阳怪气的假客套了，我懒得浪费唇舌，单刀直入，没外人在，别装，我妈已经死了，你女儿是沈爱。他嘴角抽搐，笑却不怒，继而温柔转身，举起小拳拳，棉花般一拳拳敲在我爹心间。淼淼这嘴厉害的，我是不敢说了，说不过，说不过。有这女儿，老沈你就偷着乐吧。沈爱呢，一个模子养出的小绿茶，见不惯我嘲讽他妈，也屁颠屁颠跑去揽着他爸告状，姐姐好没教养，一点都不尊重长辈。妈妈可是你最爱的老婆呢，受委屈了。尊重。我笑了。当年林云如一边当着我妈的好闺蜜，一边勾引我爸干见不得光的龌龊事。尊重这2个字，她不配。最爱的老婆和最爱的女儿怎么不帮你，还要我回来？天天被这2母女莺声燕语哄着骗，难怪公司要破产。肥肠爹不耐烦地推开了他们，对着蹲在门口的我不好意思地搓了搓手。淼淼能回来，爸爸很感动。你们收敛点，少说几句。这还差不多。我没纠结，双手抱胸站在门口，说吧，要我怎么做？公司需要一笔巨额资金过桥，现在银行都不贷了，只有南城起首富齐愿意帮咱。代价就是什么？我睁着水汪汪的无辜大眼，直直望向他。但凡他当自己是个父亲，有点羞耻心，后面的话他都不该说出口。代价就是你嫁给他，你爸多个有钱有势的女婿，公司顺利渡过难关，齐家家财万贯，金山银山能保你一生不愁。齐首富年纪大是大了点，但年纪大有经验，会疼人呀。多少姑娘想嫁给他还没机会呢，这是淼淼你的福气，简直完美。林云如挡在我爸去前面，滔滔不绝地抢过话茬，还自动屏蔽白眼，热络把我往里拉。这么好，那先给爱爱安排啊。他干啥不成，最好的归宿不就是找个有钱人家吗？多合适他。听懂了我的嘲讽，沈爱爱像受了天大的委屈。沈淼淼，你怎么这么恶毒？那男人老的都能当我爸了。随后他甚至梨花带雨，柔弱难堪地哭了出来。爸，你管管他，说的什么混账话？我笑了，你不能嫁我就能嫁？你这是嘲讽爸虐待前妻女儿，还是嘲讽他双标？蠢货，撒娇也不看时候，家里都快破产了，还真当自己是天真无邪、不谙世事的小公主。肥肠爹脸青一阵白一阵，最后火辣辣红了一大片。哎，没礼貌，跟姐姐道歉。肥肠爹一声呵斥，把沈爱吓了一跳。他恨恨地看着我，撇着眼泪不敢往下掉。记忆中爸爸从没呵斥过他呢。看来公司情况比我想象中还要糟。肥肠爹走到我面前，神色郁结，眉头紧皱。淼淼，公司是我和你妈白手起家一起打拼起来的，你就高抬贵手帮爸爸一次。爸爸知道委屈是委屈你了，但他人还不错，你也不想看到你妈辛苦创立的公司破产，对吧？啊，他还记得这公司有我妈一半。我妈死后，他是怎么听老绿茶怂恿，大冬天把我赶出去自立的？公司不行了，知道我妈是我的软肋，就精准拿捏我，真是亲爸中的败类，男人中的窝囊废。我心底一声嗤笑，面上却抚了抚他紧皱的眉。当然，不过呢，我不紧不慢，从包里拿出股权转让协议递到他面前。
您得先把我妈留给我的股权转给我。没点甜头，我犯不着搭上自己的一生，对吧，爸爸？对上我天真无邪的大眼，肥肠爹一脸震惊，瞳孔地震。林云如没想到我一来就要直接拿走近一半股份，一下就慌了，鬼哭狼嚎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家里还没破产呢，你就回来分家？你打小读书好，能力强，应该让一让妹妹。哎，是妈没本事，没股份留给你。老沈，可怜的爱爱，以后怎么办呀？这字不能签啊。还是我亲妈有远见，死之前知道我爸会乱来，早早就在律师那儿写好了遗嘱。把我赶走后，林云如除了安排些无用的蛀虫亲戚掏空公司，只知道每天高枕无忧，享受生活，岁月静好。我爸日日沉醉温柔乡，我没提，他也早忘记遗嘱这茬了。给你3分钟，你自己决定是把属于我的那份还给我，还是准备破产。沈爱爱怒火中烧，不敢太放肆，只敢酸不溜秋拆我台。你不嫁老头，给你不也破产吗？明明是趁火抢劫，不要脸！我大笑起来，这猪脑真傻白甜。我这么大老远回来，当然是为了抢家产，难不成还真牺牲自己，保你母女俩的荣华富贵？沈爱爱气疯了，大哭起来。爸爸，你千万不要被他蛊惑了，老绿茶也不示弱。老沈，你可千万擦亮眼睛，吵死了！我重重敲了敲手边的茶杯，然后欣赏着齐耀帮我刷的水晶指甲，不疾不徐道，觉得吃亏了。沈爱，你大可以抢了首付自己上，没勇气没实力，那就把嘴闭上。为了让沈家再创辉煌，为了爸爸，我愿意恶心自己，使出浑身力气把首付拿下。你呢？除了嫉妒我当红眼怪，还能干啥？肥肠爹沉默3分钟后，冷斥了沈爱爱句：多向姐姐学习，关键时候撑爸爸一把。然后不顾母女俩捶胸顿足，哭哭啼啼，把该属于我的股权还给了我。其实他很清楚，签不签，我迟早都能拿回来，只不过走法律程序繁琐些。签了，大家反而一颗心一条船。倒是沈爱爱不知道察言观色，这个时候还当嘤嘤怪，惹得肥肠爹直皱眉。几天后，我按照约定来到了建起首富的会所。爸爸油头锃亮，西装笔挺，一丝不苟。林云如端庄精致的像去参加选美大赛，沈爱爱乖巧的像朵盛世白莲，站在2人中间。我呢，特意烫了头发是大波浪卷，风情摇曳垂在腰间，烈焰红唇，美得明艳。装狐狸精吗？得上心点，不然怎么引诱坏人们上钩呢？不过我还是抽空把新造型发给了齐耀。几天不见，挺想他的。他自从尝到了甜头，阳光形象不要了，天天在手机上浪言浪语，当舔狗。女人你勾引我，想吃某个美得不可方物的小坏蛋。齐坤进来的时候，我正对着手机笑得花枝乱颤。我爸恭敬麻溜地站了起来，后妈踢了我一脚，暗示我赶紧上前。我唇角一勾，大波浪一撩，热情如火地揽住了首富的胳膊。齐总，您坐这儿，我坐您旁边。饭局上，我齐总长，齐总短，齐总吃饭我夹菜，齐总讲话我崇拜，把齐总逗得喜笑颜开。后妈不时朝我挤眉弄眼，我眉梢一挑，朝着齐总嗲嗲道：融资的事好说好说。肥肠爹和后妈对视恩眼后，小心翼翼的拘谨中变成了咧到后耳根的喜悦。后妈还忍不住给我比了个赞，我家淼淼真是漂亮又懂事。我笑了，这点甜头就开心了，觉得公司有戏了，真肤浅。渣爹大小绿茶可千万支棱起来。钮呼噜，淼才给你们上了点开胃菜。临近饭局结束，齐总发话要单独和我聊聊。后妈秒懂，窃笑着赶紧拉我爸走。他酒过3巡人有些飘，暧昧的低声提点我爸别那么不解风情，给他们留点私人空间，好升温。说完还油腻地冲我眨眨眼。我爸老脸一红，骚得慌，摊着气大步迈了出去。沈爱呢，眼神粘在齐坤身上许久，依依不舍，被林云如连拖带拽拉了出去。那小表情写满了遗憾和不甘。他们走后，我起身坐到了齐坤对面。不同于刚才的热络，他也迅速收起伪装，露出严肃狡黠的真面目。沈小姐，这出戏你可满意？欠了我好大个的人情呢。我拿起一杯茶，浅浅在唇边抿了抿。齐叔叔何出此言？
齐耀可是跟我一起回来了，算起来您欠的人情更大吧？整垮我家公司的是您，装大善人的也是您，还把无辜的我卷进来，跟隔了辈分的人传绯闻，我才是亏大发了。齐坤，南城首富，一生风流，钱赚不少，舍不得花，为人吝啬。玩到40多岁，觉得该培养个继承人，哄骗貌美如花的年轻傻姑娘生了娃，但又不给人身份，气得孩子妈年纪轻轻就含恨九泉。别问我怎么知道的，齐耀跟我说过100遍了，但直到他自曝身份，我才把最近这些事捋清楚。连纽约住所附近常年有人偷拍我都想通了，想必都是这位首富的杰作。齐耀跟齐坤的关系一直很差，齐坤年纪大了，想喊齐耀回国，各种条件威逼利诱，齐耀甩都不甩。他慌了，无计可施，才想出这么个馊主意，挖儿子墙角。我真是被他神奇的脑回路折服了，也不害臊。齐坤没想到我能这么快理清来龙去脉，眯着眼颇为赞赏，小丫头挺厉害，让你爸破产，用你交换，一下就拿捏了所有人。我算是知道齐耀为什么讨厌他爸了，狂妄无情还自大，难怪孤寡。我放下茶杯，轻嗤一声，莞尔笑道：“齐叔叔，您错了。沈时中破产，我第一个拍手，求之不得。”他得意的笑容突然一寸一寸凝固在了脸上，他不可思议地瞪着我。我放下茶杯，眼神凌厉了起来，休想拿我膈应齐耀。我今天留下来是想告诉您，齐耀继不继承您的事业，我都不会干涉。您拿捏不了我，也拿捏不了他。过分了，只会让你们本就脆弱的父子关系更加岌岌可危。他像他母亲，有情有义，和您不一样。我从包里拿出我的10克拉粉钻，在他面前晃了晃，有没有你，齐耀都优秀的发光。是你有求于他，千万别搞错立场。我拿包起身，朝他点了点头，飒爽的大步迈到了门口。齐坤立刻起身喊住我，他顿了好久，气场淡了下来，还有些局促。丫头，你教教我。我远远地望着他。齐坤其实不像沈爱爱形容的那样油腻不堪，他有商人的精明和谦吝，但说自己当年驰骋商场的英雄事迹时，眼神会发光。同样的光，我在齐耀独闯华尔街时也见过。他是少见的商业天才，如果不是因为身世，我叹了口气，心疼我保3秒。您最吝啬的就是他最想要的。话点到这里，您自己想吧。南城最近2条大新闻炸开了花，我和齐坤低头耳语的照片被爆了出来，首富齐坤老树开花，70多岁要和沈家联姻的八卦传遍大街小巷。另一条是齐首富秘密培养的独生子接班人回国了，首富准备交接退休。真真假假无人知道，但沈家低迷的股价却因这2条八卦逆势反弹。肥肠爹更是兴奋地把家里房子都抵押了，拿着照片跟朋友融了好多钱 all in 买自股回血。沈爱呢，在见过齐坤本人后，在听肥肠爹唠叨他在商场的那些光辉事迹，整个人就蔫巴巴的，成天在家唉声叹气。看我的时候总咬牙切齿，像是我抢了他多少个亿。在听说齐坤还有个独子后，他突然又神奇复活了，兴冲冲跑去我爸办公室表忠心：爸爸，我一定要嫁给齐首富的儿子，让您如虎添翼。还轻蔑地嘲讽我：老首富算什么，年轻的齐公子才是未来。姐姐你就嫉妒吧。我真要被他蠢哭了。齐公子是你货真价实的准姐夫，你可劲儿做梦吧。也不知道肥肠爹底线怎么这么低，大女儿和首富的绯闻被他炒得满天飞，他还能笑着鼓励小女儿找齐要谈恋爱。我亲妈在天上见到他这鬼样子，估计能气得直摇头。传闻沸沸扬扬，齐家2天后举办发布会一一回应。发言人还表示，首富有重大消息宣布，敬请大家期待关注。首富亲自下场回应，让热度本就居高不下的八卦瞬间爆了。林云如作为少数接近真相的人，来者不拒地应和着各路贵妇人的吹捧，把传闻的可信度越说越玄妙。肥肠爹呢，神神秘秘号召各路朋友入场买他家股票，兴致勃勃准备豪赌一把。眼看戏台搭好，各方主角登场，我也激动了起来，亲自邀请齐耀去现场。不去，他闹脾气了，某人爽约，冷落了我好久。我被他气笑了，这是把我推给你爸。沈淼淼，
笑死，这个梗可以拿捏齐耀一辈子。乖，去吧，有惊喜，相信我。你不是为了钱把我卖了吧？他发了个抠鼻屎的表情包。几天不见，我家暖男养了好多坏习惯，不好不好，战淼的加速了。我回他，你可是把全部身家都送给我的齐耀，我怎么舍得？战淼最近不仅徒手收拾了绿茶，还帮你教育了吝啬鬼。精彩大戏要收网了，男主角你怎能不在场？我发了个双手叉腰，牛批坏了的表情包，来吗？宝贝，来。他秒回。战淼战斗累了，男主角得第一时间站他身旁，给他捏手揉腿，撑腰打气。哇，瞬间泪崩。我最爱的齐耀，他怎么那么暖那么好？我决定了。发布会那天，齐耀绅士的拿着粉蓝色大小飞燕守在我家门口，不羁又张扬。他穿着剪裁合体的西装，头发梳得一丝不苟，整个人帅得让人挪不开眼。我飞奔着挂到了他身上，几日不见，甚是想念。恭喜，小太阳要转正了。他宠溺地摸着我的后脑勺，把脸搁在我的肩窝上。同喜，你也是我的小太阳。齐耀带我到发布会现场时，发布会快开始了，场面声势浩大，南城有头有脸的大人物悉数到场，媒体规模更是史无前例的广。记者们长枪短炮队在演讲台中间，人头攒动，乌泱泱一大片，大家的猎奇心理已经被掀到顶点。这位驰骋商场多年，片叶不沾身的精明首富，首次公开回应情感八卦，不会真是老树开花枯木逢春吧？肥肠爹和绿茶母女还精神抖擞地坐在中间，春风满面，颇有种鸡犬升天的骄傲感。齐坤在全场瞩目下走上发言台，大家关心的第一个问题，我确实有一个儿子，齐耀。齐坤把秘书准备好的发言稿挪到一边，开口就丢了个重磅炸弹，把场子炸翻了。人群立马骚动起来，大家交头接耳，表情夸张。我爸妈则泰然自若地让周围朋友们安静，哪个豪门没点阴私，处理好家庭矛盾才好迎喜事。我偷瞄了眼齐耀，他注视着焦点中央，波澜不惊，挺平静。我捏他的手紧了紧，心里祈祷齐首富这次千万醒目点，当事人我都请来了，他可得像个父亲的样子，别再伤儿子心了。工作人员维持秩序，请大家安静。齐首富垂了垂眸，在屏幕上投出一张照片，照片有些泛黄，透着厚重的年代感，但却是一眼望去的温馨。笑靥如花的年轻妈妈靠在病床上，手里抱着小婴儿，年轻的齐坤笑着在病床边接电话，目之所及都是母子俩。24年前，我太太林婉生了独子齐耀，一家三口在一起，是我一生少有的圆满时光。多年前，我忽略他的想法，造成家庭惨剧。我悔不当初，至今犹欠他一声抱歉。世人已去，无甚念之。这是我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澄清，我这一生有且只有林婉一个妻子，不会再娶。齐坤的声明一气呵成，情真意切。他朝记者方向鞠躬时，咔咔咔咔快门声此起彼伏，经久不息。我紧紧捏着齐耀的手，怕他难受。林婉当初带着少女的憧憬嫁给齐坤，生齐耀时难产废了半条命，可齐坤却把她当金丝雀圈养着，不给名分，不给财富，连自由都不给，处处防着她。他不是贪慕虚荣的人，但不被信任让他失了分寸。越是被防着，他越是不甘，闹啊闹，最后心灰意冷，纵身一跃，舍弃了面目全非的爱情，舍弃了年幼的齐耀，一腔真心输给了一两薄情。这一跃成了齐耀童年时光挥之不去的梦魇，至今都无法解开的心结。他从小锦衣玉食，生活优越。林婉去世后，齐坤更是对他予取予求，但他一点都不快乐。他厌恶自己的身份，厌恶父母不负责任。他放肆挥霍着齐坤最在意的财富，可钱财买不来快乐。他深深陷进了自我怀疑的亲情漩涡。我不知道齐坤公开给林婉证明能挽回多少，但开诚布公的道歉，齐耀是需要的。采访环节，记者们争先恐后高举起手臂。没等工作人员递来话筒，有心急的记者直接大声问了起来：齐总，您和沈家大小姐是什么关系？流传颇广的照片，您能解释一下吗？传闻齐耀公子会接手您的事业，您能回应一下吗？沈家股价因八卦暴涨，您知情吗？突如其来的骚动让工作人员立刻戒备起来，
不受控的尖锐问题更是让他们如临大敌。齐坤示意工作人员放松，他拿着话筒走回主席台，沉着冷静地笑了出来。既然大家这么关心，齐某索性一次性全讲清楚。沈家大小姐和齐耀是同学，流传颇广的照片是一位老父亲在打听儿子的消息。齐耀很优秀，有自己的事业规划。如果他回家，我愿意立马退休。沈家股价的事我不清楚，不评论。齐耀很在意他母亲，不实传闻，请各位媒体帮忙澄清，别让传言影响我们父子关系，亦或误导投资者。父亲和后妈的笑容突然僵在了唇边。人群中不知谁喊了句：“沈家股票崩盘了。”刚平静下来的场面立刻又暴动起来，大家纷纷掏出手机，紧接着哀声一片。沈时中也立马掏出手机，点开实时股价，下一秒就像丢了魂，惊慌失措，哆嗦着瘫到了椅子上。方才还围着他们客气寒暄的人，转眼就凶神恶煞起来，拿着手机口吐芬芳要他们赔偿。不是你们打包票大赚，谁会买你们家的烂股票？本金都跌没了，赔赔赔赔！林云如吓得扑通一声跌坐到了地上，六神无主。又不是只有你们跌了，我家房子全抵押了，我连房子都跌没了，一定是有人恶意操纵股票，不能赖我们啊！可是没人听。赔了钱的投资者们已经顾不上今天是来吃瓜看八卦的，一个个怒目切齿，恨不得把他们撕碎。还是齐坤带着人出面制止，疏散人群，清了场子，才终止了这场暴乱。齐坤走后，林云如突然冲到我面前，张牙舞爪，扬手就要扇我巴掌，都是你这贱人，搞不定首富吹什么牛，把我和你爸坑惨了。我挡开他的脏手，反手回扇了一巴掌。我坑你？是你心术不正，要我嫁老首富换钱，我可事事都是按你们要求做的。没影的是，你们到处散播谣言，恶意哄抬公司股价，操纵市场，贪婪无度。我作为大股东，我才被你们坑惨了。你们这是在犯法，狂妄！沈时中青筋暴起，一声怒吼，猝不及防冲过来要打我。我感到耳边一阵冷风呼过，就像小时候，无数次林云如或沈爱爱栽赃我后，沈时中不关心是情是什么，是非怎么样，只会用尽全身力气赏我巴掌，教训我到求饶为止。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他的偏心眼倒是一点没变。我撇过脸，他的手突然顿在距离我脸颊1厘米的旁边。齐耀抓住了他的手臂，无论怎么挣扎，他都动弹不得，也使不上力。我捧在手心里的宝，怎么能被你打？齐耀用力一推，他连退几米，跌到了地上。林云如冲过去扶起沈时中，撇过脸朝齐耀大骂：哪里来的穷小子，怎么为他打抱不平？你有钱吗？能给你未来老丈人平息事故吗？没钱就给老娘滚一边，少来蛤蟆想吃天鹅肉，多管闲事。瞪完齐耀，他又低头跟沈时中耳语：淼淼是齐公子的同学，他爹搞不定，儿子总搞得定吧？老沈，别灰心，咱还有救。沈时中立刻站了起来。都穷途末路了，他还不死心，还想垂死挣扎一番。淼淼，我不管你和这小子什么关系，你现在最重要的事就是不择手段把齐公子泡到手，帮家里解决问题，不然我们父女没得做了。哼，我拍了拍手，还真当我稀罕，只知道用男人羞辱我，把我当商品，一张臭嘴，什么脏话都往外吐，有什么资格当我爸？趁早断了还省心。我回了句好，然后当着他们的面打了110的举报电话。他们目瞪口呆，还没从我举报中缓过来，我又把穷小子齐耀拉到身边，微笑着给了他们最后一击。介绍一下，这位穷小子就是今天这场发布会的主人公，也是我老公齐耀。我没吹牛，我不止搞定了老首富，还搞定了小首富。但你们别痴心妄想。我勾起唇角，侧过脸拍了拍齐耀的肩膀，我娘家要破产，老公你千万别帮。好。齐耀双手插兜玩味的耸耸肩，老婆玩累了回家我给你揉手捏腿。沈时中被刑侦大队带走了，我卖了留学时攒的全部专利，凑了好一大笔钱，趁低价大肆购入被甩卖的股份，成了名副其实的沈氏大股东。齐耀说卖专利太可惜，不如他抛售手头股票还现金给我，被我摇头拒绝。我可不是只会靠男人的花瓶，家务事我能自己解决。
他抱着，在我额头折下一个巨大的赞。想想在纽约求学的几年，我起早贪黑，泡图书馆，泡实验室，跟着导师搞研究。我卧薪尝胆，只为有一天能用最体面的方式把我妈白手起家的企业夺回来。沈时中被关押后，我把沈氏集团改名江氏集团。我妈叫江月，我也随母姓改名江淼淼。我撤走了林云如所有的关系户，请回了当时跟随我妈出生入死，被沈时中开掉的忠臣良将。林云如找我的时候，她披散着头发，眼角布满红血丝，没了往日贵妇的雍容华贵。她说沈时中当时失心疯一样买股票，家里值钱的资产都拿去抵押了，现在她和沈爱爱只能借住在娘家，还欠了一身债，希望我能资助她。笑死！我妈陪我爸白手起家时，日子比他苦多了。我妈还没过几天好日子呢，她有什么资格抱怨？我笑着拒绝了她。她没有太诧异，甚至还有些客气，说可以理解，等我心情平复了，她会再来。我觉得不太对劲，在拿手机付款的时候，果真就看到了沈爱爱发来的照片。我点开，脑袋充血。她香肩全露，倚在齐耀肩上，眼神得意又放肆。她赤裸裸地挑衅我，你稀罕得不得了的男人也不过如此。我脑海里有不祥的预兆，他们母女，一个找我，一个找齐耀，不是示弱，是最后的疯狂。我赶回家的时候，齐耀果真躺在了沙发上，我赶紧拍醒他。他揉着沉重的脑袋，居然中招了，淼淼，报警！我不解，他指着桌上一沓老照片，沈爱爱送过来的，说是妈的遗物。我伸手去拿，被齐耀拦住，别碰。齐耀脑袋昏昏沉沉地倚在沙发上，我突然明白过来，这么下作的手段，沈爱爱居然敢用来沾染我心爱的齐耀，我气炸了。倒是齐耀气定神闲，拉着暴跳如雷的我，淡定。我身强力壮，没那么容易上当。刚刚就是犯困睡着了，把家里摄像头的视频都取出来，我将计就计，一次帮你 KO 俩。我翻着视频，笑着笑着就哭了。我爸当年要有齐耀的半分警觉和自律，至于被林云如算计，害我妈惨死吗？还好沈爱爱狗胆没他妈大，只是摆拍。不过呢，我还是有义务把沈爱爱发给我的照片秀给齐耀，你确实吃了点亏，别难过。FXXK。齐耀秒变脸，还飙了句脏话，快删掉，辣眼睛。不行，我要去洗澡。不行，还要把沙发换掉。不行，我要把房子换掉。不行，呜呜呜，太恶心，老婆我脏了，你帮我洗澡。林云如和沈爱爱的如意算盘落空了。想离间我和齐耀，我俩反手把他们送到了警局。沈爱爱慌张之下，把他假借送遗物，实际迷晕齐耀，拍照威胁我的事和盘托出。他为了减轻刑责，不只坦白自己是被林云如教唆的，还举报20多年前林云如用同样的招数迷晕过我爸和我妈。我把新照片、老照片还有家里的监控视频一并发给了警察同志，顺便还托人把这事告诉了还没出来的沈时中。他蠢了这么多年，希望有一天能看清那女人多恶毒吧。我抽调部分江氏集团精英，拿着我最新的研究成果，成立了全新的医药子公司，集团股价也在各种利好下逐步回升，对之前被沈时中坑的散户们有了个交代。事情差不多后，我和齐耀收拾好行李，准备回纽约。他每天陪着我在国内倒时差，我有些心疼。导师说我论文通过了，该回去领毕业证了。齐坤在知道我和齐耀已经结婚后，颇为惊讶。我笑了笑，还得感谢他。如果不是他想的馊主意，我和齐耀大概也不知道彼此会这么合适。他希望我帮他说服齐耀留下来，我还是那句话，齐耀有自己的想法，他很优秀，相信他的判断。齐坤只好笑着摊手作罢。拿到毕业证那天，我和齐耀在纽约举行了小型的草坪婚礼，宾客很少，都是我们这些年在纽约的同学和伙伴。我穿着白色简约礼服裙，踏在柔软的草坪上，看着白色和粉蓝色的花瓣从天而降，被齐耀牵着一步一步往前。阳光正好，欢笑祝福萦绕，我心里暖暖的，真好。两个被原生家庭伤害过的孤独灵魂，组成了一个幸福的家。我们的家，成员彼此信任，没有猜忌，没有防备，没有背叛，只有相互鼓励，相互温暖。齐耀婚礼致辞的时候，
牵着我的手，在朋友们 amazing 的惊唤中，宣布了他回国发展的计划。他问我，惊讶吗？我搂着他的脖子，笑得得意。我早知道，他有优秀的商业基因，相比华尔街，他值得更广阔、更有挑战的舞台。金融从不是他的梦想，如果能把他家的本土商业扩张到全世界，创造更大的社会声誉和价值，我会为他感到骄傲。担心吗？我抚着他的脸颊，不担心。我们是两个独立的灵魂，彼此信任又相互依赖。我们和齐爸爸、林妈妈不一样，他们的悲剧不会在我们身上重演。放手干，发最耀眼的光。伴着朋友的掌声和欢呼，我附上齐耀柔软的唇。他回应我的是铺天盖地的吻，日月同辉，我们共舞其间。晚安。